50岁后要预防高血压与心脏病，这2款补充剂和13种食物一定要少吃，让晚年精力充沛，血管有力。很多长辈早上醒来就觉得头部昏沉，稍微走几步楼梯就胸口发闷，坐着不动也会无缘无故心跳加速。大家通常把这些归结为年纪大了，血气不足，但说实话，真正拖垮长辈心血管的，往往不只是自然老化，还有餐桌上那些看起来无害的日常习惯。尤其是2款常见补充剂容易补过了头，加上13种高频食物，如果长期大量吃，会悄悄堵塞血管，加重心脏负担。这期内容关系到长辈能不能安稳过晚年，建议耐心看完。第一个容易踩坑的是辅酶 Q10， 长期补过量。很多长辈听说辅酶 Q10 保护心脏，就自行购买高剂量胶囊，觉得心脏越补越强，每天吃好几百毫克，从不间断。辅酶 Q10 确实有它的价值，它参与细胞能量产生，能帮助心肌维持正常收缩功能。对确诊心衰、长期服用它听类降脂药导致辅酶 Q10 流失的长辈，在医师指导下适量补充是有意义的，风险出在不加控制的长期高剂量服用上。成人每日摄入超过600毫克，长期维持这个量，部分人群会出现血压异常波动，肠胃持续不适，还会干扰抗凝血药物的代谢，让本来靠药物控制的血压更难稳住。血压忽高忽低对心脏的冲击远比平稳偏高更危险，心脏每次承受压力波动，血管壁都会产生微小损伤，长期积累下来动脉硬化速度加快。很多长辈容易同时服用心脏保健胶囊、综合维生素、深海鱼油，每一种单看剂量不高，叠加起来辅酶 Q10 总量轻松超标。肾功能正常的人偶尔短期摄入稍多，影响有限，但有慢性肾病、正在服用华法林等抗凝药的长辈，对这类脂溶性成分耐受极差，稍微超量就容易出问题。日常维护心脏最基础的方式是每天坚持30分钟以上的缓步走动，保持心肌活跃。如果需要选购辅酶 Q10， 优先选成分简单、不含多余添加剂的产品，随餐油脂一起服用吸收更好。最重要的是，补充前先去医院做心功能检查，遵医嘱确定每日摄入量，不要把多种含辅酶 Q10 的保健品叠加服用。第二个容易出问题的是深海鱼油，长期吃错了剂量和时机。很多长辈听说鱼油软化血管、降低血脂，就长期每天大剂量服用，一次吃好几粒，觉得吃的越多血管越干净。鱼油里的 EPA 和 DHA 确实对心血管有益，能帮助降低甘油三酯，减少血管内皮炎症反应，对心脑血管高风险人群合理补充是有好处的。但鱼油同样属于脂溶性成分，大量摄入有抗凝效果。成人每日 EPA 加 DHA 总量超过3000毫克，长期维持这个摄入量会明显延长凝血时间。普通人偶尔轻微出血能自行止住，但长期高剂量鱼油摄入后，轻微磕碰就容易皮下淤血难以消散，手术前后止血能力下降，脑出血风险也随之上升。很多长辈同时吃鱼油、纳豆激酶、银杏叶精华，3种都有抗凝效果，叠加服用相当于把血液稀释过头，血管里像加了太多润滑剂，一旦破损修复速度大幅变慢。同时服用阿司匹林的长辈风险更高，抗凝叠加效应会翻倍。日常补充 Omega-3 最温和的方式是每周吃2到3次深海鱼，比如青鱼、秋刀鱼、三文鱼，食物来源远比补充剂安全可控。如果要选购鱼油产品，优先选 EPA 和 DHA 含量标注清晰的品牌，随餐服用，避免空腹吃。服用前告知主治医师目前的用药情况，不要与其他抗凝保健品同时服用。讲完2款补充剂，下面这13种日常食物本身并不是不能吃，只是长期高频大量吃，会悄悄加重心血管负担。日常一定要把握好频率和分量。第一种，腌制榨菜、咸鱼、梅干菜。很多家庭餐桌上常备这类佐餐小菜，开胃下饭。一碟普通榨菜的钠含量能达到800至1200毫克，接近全天建议摄入量的一半。长期高盐饮食让血液渗透压持续偏高，血管必须要承受更大压力才能维持循环，久而久之动脉内壁变厚变硬，血压居高不下。高盐同时让身体大量储水，血容量增加，心脏每次泵血的工作量被迫加重，长期相当于给心脏绑了一副重量，
心悸慢慢肥厚疲惫。那过量还会持续排出体内钾元素，钾不足时心肌电信号传导紊乱，心跳节律容易出现异常。咸菜佐餐每餐不超过1小撮，每周吃咸菜的天数控制在2天以内，可以用新鲜西红柿、黄瓜切片替代，既清爽开胃又不增加盐分负担。第二种，猪皮冻、猪脚汤、浓白骨汤。不少长辈觉得这类食物补胶原蛋白，对血管有好处，隔三差五就煮一锅。一碗浓白猪脚汤热量达到400至600大卡，饱和脂肪含量极高。猪皮、骨髓里大量饱和脂肪进入血液后，会促进低密度脂蛋白升高，也就是大家常说的坏胆固醇。坏胆固醇长期偏高会在血管内壁沉积形成斑块，就像水管里慢慢结构，血管通道越来越窄，心脏供血供氧不足，稍微用力就胸闷气短。汤越白代表脂肪乳化越充分，喝进去吸收越快，对血脂的冲击比吃肉本身更直接。龙骨汤、猪脚汤每月喝1到2次即可，每次1小碗，撇掉表面浮油再喝。日常想补蛋白质，用去皮鸡肉、豆腐、清蒸鱼替代，脂肪含量低，蛋白质质量高。第三种，腊肠炒饭、港式煲仔饭、烧腊拼盘。这类食物香气扑鼻，在大陆南方，港式饮食里极为普遍。一份腊肠炒饭热量能达到700至900大卡，一份烧腊拼盘脂肪含量轻松超过全天建议量的一半。烧腊制作过程中经过高盐腌制、高温烧烤，产生大量多环芳烃等有害物质，会持续刺激血管内皮产生慢性发炎。慢性发炎是动脉硬化的直接推手，血管壁一旦持续发炎，斑块形成速度大幅加快，血管弹性下降，血压更难控制。腊肠里的亚硝酸盐在体内会促进血管内皮损伤，与饱和脂肪共同作用，双重加速动脉硬化。烧腊腊味每周最多吃1次，单次少量。烹饪前用沸水煮一遍，去掉表层油脂和盐分。日常用清蒸鱼肉、白切鸡替代烧腊，减少多环芳烃和饱和脂肪摄入。第四种，蛋黄酥、牛角包、起酥派、奶油蛋糕。这类西式糕点在茶餐厅、烘焙店随处可见，很多长辈下午茶喜欢配一块。一个普通牛角包热量260至300大卡，一块奶油蛋糕热量轻松突破400大卡。反式脂肪含量高，反式脂肪对心血管的伤害是双向的，既升高坏胆固醇，又降低好胆固醇。好胆固醇负责把血管里多余的脂肪运回肝脏代谢，好胆固醇被压低后，血管里脂肪垃圾清除能力下降，斑块堆积速度加快。长期摄入反式脂肪还会加重全身低度炎症，让心脏周围的冠状动脉持续处于发炎状态，心肌供血越来越差。这类糕点每周最多吃1次，单次只尝1小块，可以用全麦吐司、无糖燕麦饼干替代，满足口感需求的同时减少反式脂肪和精制糖的摄入。第五种，珍珠奶茶、港式奶茶、包装果汁饮料。很多长辈和儿孙一起出门会点一杯奶茶，觉得偶尔喝喝无妨。一杯700毫升正常糖珍珠奶茶热量500至700大卡，糖含量相当于15克方糖。大量添加糖快速进入血液，血糖剧烈波动，胰腺需要紧急分泌大量胰岛素来应对。长期如此，胰岛素敏感性下降，血糖慢慢控制不住，糖尿病风险大幅上升。血糖长期偏高会直接损伤血管内皮细胞，就像糖分慢慢腐蚀血管壁，动脉硬化和冠心病风险同步加重。包装果汁虽然标榜天然，但果糖含量极高，果糖直接在肝脏转化为脂肪，促进甘油三酯升高，加速血管脂肪堆积。含糖手摇饮和包装果汁每周最多喝1次，选购时优先无糖鲜奶基底，去掉珍珠、红豆、糖浆等所有额外配料。日常想喝饮品，自泡无糖绿茶、乌龙茶、菊花茶是更好的选择。第六种，油豆腐、炸春卷、炸排骨、葱油饼。这类油炸面食在早餐摊、夜市极为常见。一根葱油饼热量300至400大卡，炸春卷单个热量也在200大卡以上。反复高温加热的食用油会产生大量氧化脂质和自由基。氧化脂质进入血液后会直接攻击血管内皮细胞，引发氧化应激反应，血管壁产生大面积微损伤，损伤部位成为脂肪和钙质沉积的温床，斑块在此基础上快速生长。氧化油脂还会激活全身免疫系统持续应答，
慢性炎症状态让心脏周围的冠状动脉持续收窄，心肌缺血风险显著上升。油炸食物每周最多吃1次，早餐用水煮蛋和全麦馒头替代油条、葱油饼。买菜时选择气炸锅或烤箱低温处理的食材，大幅减少氧化油脂摄入。第7种，猪大肠、猪心、卤猪肝、猪脑花。很多长辈觉得吃动物内脏以形补形，对心脏好。一副猪大肠胆固醇含量超过300毫克，一份卤猪肝胆固醇含量同样极高，超过全天建议摄入上限。动物内脏胆固醇含量是普通瘦肉的3到5倍，大量摄入后血液中低密度脂蛋白浓度快速攀升。低密度脂蛋白一旦被氧化，变成氧化型低密度脂蛋白，会被血管壁里的巨噬细胞大量吞噬，形成泡沫细胞。这正是动脉斑块形成的起始步骤。猪脑花更是胆固醇炸弹，一份猪脑花胆固醇含量是普通瘦肉的10倍以上。内脏类食物每月食用不超过2次，单次1小份。日常蛋白质来源优先选鱼肉、去皮鸡肉、豆腐，既补充优质蛋白，又不增加胆固醇负担。第8种，火锅浓汤、麻辣香锅底料、沙茶酱拼盘。火锅在家庭聚餐中极为常见，但浓汤和重口底料才是心血管的大敌。一碗火锅浓汤喝下去，钠含量超过2000毫克，相当于全天建议摄入量。麻辣底料里饱和脂肪、钠、辛辣刺激物3重叠加，让血管在短时间内承受极大冲击。大量摄入辣椒素会让交感神经兴奋，心率加快，血压短时间内急剧上升，对血管壁冲击极大。本身血压已经偏高的长辈，吃完麻辣火锅后血压波动幅度更大，脑血管意外风险显著升高。沙茶酱每次只用平时1/3的量，完全不喝火锅浓汤。底料选清汤或番茄汤底，减少饱和脂肪和钠的摄入量。多涮绿叶菜和菌菇，用少量新鲜蒜泥醋汁自制清淡蘸料。第9种，方便面、速冻汤圆、冷冻水饺。很多长辈一个人在家懒得做饭，方便食品成了家常便饭。一碗普通方便面热量450至500大卡，调味包钠含量常常超过2000毫克，单包就超过全天建议上限。高钠让身体大量储水，血容量增加，心脏被迫承受更大的泵血压力。速冻汤圆、水饺同样是高精致碳水加高饱和脂肪的组合，缺少膳食纤维和优质蛋白质，血糖升得快又不稳定，心脏在血糖波动中反复承压。冷冻食品中大量使用磷酸盐防腐，磷过高会影响血管钙磷平衡，加速血管钙化。方便面每月吃不超过2次，应急食用时第一遍煮面的汤水全部倒掉，调味包只放1/3，必须加入鸡蛋、豆腐和大量青菜补充营养。速冻食品尽量不作为正餐主食，偶尔解馋即可。第10种，蜂蜜水、黑糖姜茶、红糖水、饭后甜汤。很多长辈习惯每天早晨喝1杯蜂蜜水，觉得养胃润肠，对心脏好。1杯加了2勺蜂蜜的温水，糖含量约30至40克，相当于每天早晨就喝掉全天建议添加糖摄入量的2倍。蜂蜜、黑糖、红糖虽然听起来比白糖天然，但本质依旧是大量单糖，进入血液速度同样很快。长期每天晨起高糖，血糖在清晨就出现大幅波动。胰岛素大量分泌，长期刺激之下胰岛素抵抗悄悄形成，心血管代谢综合征风险显著上升。更关键的是，晨起空腹状态血液本就偏于高凝，此时大量喝糖水，血液粘稠度进一步升高，心脑血管意外风险在早晨这个高危时段叠加放大。蜂蜜水和黑糖饮品每周不超过2次，单次1小杯，不加量。晨起最好的选择是温白开水，加入几片柠檬或少量无糖茶叶，清爽不升糖。第11种，白米饭配白馒头、精白粉糕点单一主食。很多长辈饮食简单，3餐以白米饭、白馒头为主，配菜也偏少。精致主食升糖指数高达70至85，比很多甜食升糖还快。长期单一精致碳水饮食，缺少膳食纤维拖慢消化，血糖总是大起大落。血糖反复波动让胰腺持续高负荷工作，慢慢出现胰岛素抵抗，而胰岛素抵抗本身就是心血管病的独立危险因素。缺少优质蛋白质意味着心肌修复原料不足，心肌细胞维护能力下降。精致主食同时大量流失 B 族维生素， B 族维生素是同型半胱氨酸代谢的关键，
缺少 B 族维生素导致同型半胱氨酸在血液中堆积，这是动脉硬化的重要诱因之一。纯白米饭、白馒头不能单独作为一餐，每餐必须搭配鱼肉、鸡蛋、豆腐等优质蛋白。可以把1/3白米换成糙米、燕麦、小米混合煮杂粮饭，降低整体升糖速度。进餐顺序先吃蔬菜，再吃蛋白质，最后少量主食，能有效平稳血糖。第12种，咖啡加糖加奶精，3合1咖啡包、速溶奶茶包。不少长辈习惯每天早上喝一杯3合1咖啡提神，觉得暖身又方便。一包3合1咖啡里奶精成分大多是氢化植物油，也就是反式脂肪的主要来源，糖含量也普遍偏高。每天一包，长期积累下来反式脂肪摄入量相当可观。反式脂肪每日摄入量超过2克，心血管疾病风险就会显著上升。氢化植物油产生的反式脂肪会同步升高坏胆固醇，降低好胆固醇，双向破坏血脂平衡，对冠状动脉健康损伤极大。速溶奶茶包同样含有大量奶精和砂糖，长期每天饮用，血脂、血糖双失控的概率大幅上升。3合1速溶咖啡和奶茶包每周最多喝2次，优先选纯黑咖啡自己冲泡，不加糖，用少量鲜奶替代奶精。实在需要甜味可以加1小片甜菊叶代糖，远比砂糖和奶精健康。第13种，鱿鱼丝、虾米干、海苔脆片、鱼子酱零食。这类海鲜零食看起来低热量、高蛋白，很多长辈买来当健康零食。但一小包鱿鱼丝钠含量可达800至1200毫克，虾米干更是高钠食物的代表，一小把就轻松超过全天建议量的一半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鱿鱼丝和虾米干胆固醇含量也不低，每100克鱿鱼丝胆固醇含量可达200毫克以上。高钠加上高胆固醇，对血管的冲击是双向叠加的。长期高频食用，血压和血脂同步受影响，动脉硬化进程明显加速。海苔脆片虽然本身钠含量尚可，但是售款大多额外撒了大量盐和调味粉，钠含量并不低。这类海鲜零食每周不超过2次，单次1小把。嘴馋时可以用无调味坚果、低温烘干的蔬菜脆片替代，既满足口感，又不增加盐分和胆固醇负担。讲完这13种需要控制的食物，这里纠正几个长辈最容易轻信的错误认知，帮大家避开无效养生的坑。误区1：浓骨头汤钙质丰富，多喝可以补钙强心。汤白不代表钙多，骨头里的钙几乎不溶于水，汤里更多是脂肪乳化形成的白色。长期喝浓骨汤，补到的主要是饱和脂肪，而不是钙质。真正需要补钙，优先选豆腐、低脂牛奶、深绿叶菜。误区2：鱼油天然安全，多吃只有好处没有坏处。鱼油里的 Omega-3 有抗凝效果，正常剂量有益，大量长期摄入会延长凝血时间。正在服用阿司匹林或其他抗凝药的长辈，同时大量吃鱼油风险更高，一定要提前告知医师。误区3：蜂蜜是天然食品，每天喝对心脏只有好处。蜂蜜本质依旧是高糖食物，单糖含量极高，空腹大量饮用让血糖剧烈波动，长期每天喝，血糖和胰岛素代谢负担持续加重，心血管代谢综合征风险同样会上升。误区4：少吃盐就是健康，完全不吃盐才对。身体维持正常运作需要适量钠，完全不摄入钠会导致低钠血症，反而出现乏力、心跳异常。问题不在于吃盐，而在于吃太多。每日钠摄入控制在2000毫克以内就是合理范围。误区5：内脏以形补形，常吃猪心对心脏好。动物内脏胆固醇含量极高，长期大量食用会加速血管斑块形成，与保护心脏的目标完全相反。偶尔少量品尝可以接受，但绝对不能作为日常补品频繁食用。误区6：偶尔吃一次麻辣火锅，血管就会永久损伤。饮食对血管的影响是长期积累的结果，偶尔解馋吃一次，身体完全可以正常代谢调节，不必过度焦虑。只有长期高频大量才会慢慢出现各类不适。一年四季饮食习惯不同，结合前面提到的食物，给大家简单调整一下吃法。夏天天气炎热，珍珠奶茶、手摇饮、冰品、蜜饯凉果是高频陷阱，这段时间一定要减少。想喝清凉饮品，自己冲泡无糖绿茶、冷泡乌龙茶，加几片柠檬，清爽解暑又不伤血管。秋冬天冷，大家喜欢吃火锅、辣味、
浓汤。年节期间糕点零食也集中上桌，吃火锅优先清汤底，蘸料减半，腊肠、腊肉烹饪前先沸水煮一遍去油去盐，糕点糖果浅尝即可，不要连续多天大量吃，节后及时恢复清淡饮食。全年早餐尽量避开油条、炸糕，3合1速溶咖啡，换成无糖燕麦、水煮蛋、温热纯茶，减少早晨血管承受的高脂高糖冲击。逢年过节宴席多，辣味、烧腊、甜汤集中上桌，少量品尝，搭配大量绿叶菜中和。宴席后几天以清淡饮食为主，让心脏和血管得到修复喘息。各位长辈，想要晚年心脏有力、血管通畅、精力充沛，护好心血管才是根本。重口味腌制食物、高饱和脂肪加工肉类、精致高糖食品不用完全忌口，核心是减少频率，控制分量。以上13种食物对身体的影响，完全取决于食用频率和单次摄入量，不存在偶尔吃一次就损伤血管的情况。大家可以简单自查，如果某一类食物每周吃3次以上，每次大量食用，并且持续了半年以上，同时出现头部昏沉、胸口发闷、稍微活动就气喘的情况，建议尽快就医做心血管相关检查。如果只是偶尔解馋、少量食用，身体完全可以自行调节代谢，无需过度担心。养护心血管的饮食核心不是彻底忌口，而是主动减少高钠、高饱和脂肪、反式脂肪、高添加糖的长期大量摄入，同时搭配足够的优质蛋白质、膳食纤维和天然抗氧化食物，才能从根本上减少血管和心肌的持续损耗。更关键的一点，辅酶 Q10、深海鱼油这类保健品，每个人体质和用药情况不同，一定要先去正规医院做心血管和血脂检查，明确自己真正需要补充什么，需要多少剂量，在医师指导下精准补充，绝对不要跟风广告或邻居推荐，自行大量叠加服用。如果觉得这期内容对自己或家里长辈有帮助，欢迎点赞转发分享给更多人，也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家里长辈平时哪些食物吃得最多，或者有没有长期自行服用某种保健品。订阅频道，打开通知提醒，下期内容不见不散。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心脏有力，平安顺遂。